非常精美的菩萨，他的脸，比方说一半给脱落了，颜料层给掉了。我们想，哎呀，要是补全多好啊！风一吹的时候啊，四壁上那个七家壁画就像雪片一样，哗哗哗就落了。看了以后，我的眼睛几乎那个泪就掉下来。敦煌，风是这里的主宰，把能动的都吹成沙，把不能动的都刻成画。鸣沙山下，荡泉河边，莫高窟静静伫立，崖壁上735个石窟诉说着千年的时光。习近平曾言：“敦煌，我心向往之。”我们从江苏南通，沿着这个丝绸之路，一路上都可以看一看。对，孩子们可以这个长见识。2019年，习近平考察甘肃，首站就选择了敦煌莫高窟。自然灾害的威胁啊，可能是哪方面的自然灾害？一个就是风沙，风沙的侵蚀，还有一个呢，这个历史上就是发生过地震。俄地震啊，这个壁画是泥巴跟草拌着抹上去的，抹了两层以后在上面画画，所以说材质特别的脆弱。这么这个水一出来呢，这个泥土啊就软了。现在降雨量有比以前增加了吗？对，现在这几年两三年了，这个降雨量忽然就多了。这个呢，我们呢很担心。这个敦煌能保存到今天，主要是靠的干燥。干燥。在座谈会之前，习近平专门到洞窟里实地调研了敦煌壁画的保护情况。他先看了九层楼。九层楼是莫高窟最具标志性的建筑，曾因漏雨，壁画和大佛遭雨水侵蚀，岌岌可危。18大之后，九层楼启动了历史上第6次抢救性修缮，暂停对游客开放。在没有影像记录的年代，敦煌的壁画就像照片，是历史的图证。你可以在壁画里看到历经10个朝代的中国。当习近平走进一幅壁画时，他甚至看到了河北正定县，他从政起步的地方。五台山图呢，图里面画出了一个是从太原到五台山的道路，另外呢就是从河北正定到五台山的。所以总书记看了之后非常高兴啊，他就给我讲了很多这个有关正定的一些古代的寺庙啊、壁画啊这些问题，我非常感动，因为他对那个地方的文化遗产太熟悉了。而且正定的有几个寺庙的壁画，就是我们单位派这个保护专家去做的保护工程。工匠还是从那个西域那边来的一些。莫高窟早期的造像是受西域风格影响比较浓重。在敦煌的壁画里，除了美术，还可以看到2000多年前的中国是如何用商业的方式影响着世界。张骞听说是西域。这个张骞了。对对对。这是什么时代画的？初唐。初唐画。初唐是西域。对。它是在历史上最早的出现张骞出的西域这样一个构思。这是莫高窟第285窟，开凿于西魏，距今已有近1500年的历史。窟内的壁画内容有中国传统神话伏羲和女娲的形象，有道教的雷神形象，也有源自印度的飞天形象等，多元文化在这里汇聚交融。敦煌文化呢，展示了中华文明的这种文化自信。只有充满自信的文明才会在保持自己民族特色的同时，包容借鉴吸收各种不同文明。他说我这次来敦煌，其实呢有2件事情我比较牵挂的。一件呢就是我们现在讲这个中华传统文化，讲文化自信，我们的优秀传统文化就是要找像敦煌这样的传统艺术啊，让大家来了解
来真正体会到它的魅力啊。另外一个呢，我们现在讲一带一路，讲中外文化交流，丝绸之路就是一个典范。就在习近平当选国家主席的半年后，在距离敦煌3000多公里的古丝绸之路上的另一个国度哈萨克斯坦，他提出共建丝绸之路经济带。我的家乡中国陕西省就位于古丝绸之路的起点，站在这里回顾历史，我仿佛听到了山间回荡的声声驼铃，看到了大漠飘飞的袅袅孤烟，这一切让我感到十分的亲切。丝路兴，敦煌兴，敦煌元素作为中华文明的重要象征，越来越多地出现在习近平的文化外交中。配合习总书记所提倡的一带一路，我们去了西班牙，去了以色列，还去了意大利，还去了希腊。像习总书记说，你们把静态的文物把它复活了，并且我们把它传播到了世界各国。敦煌，四大文明的交汇点，它是中国的，也是世界的。到了敦煌，你会对习近平提出的文明交流互鉴更为感同身受。酒泉、敦煌、吐鲁番、萨马尔罕、巴格达、君士坦丁堡等古城，就是记载这段历史的活化石。历史告诉我们，文明在开放中发展，民族在融合中共存。